第十四章，学生与老师的关系。老师不会因为从你那儿得到了什么而心满意足，事情不是这样的。就像雨水洒落大地一般，雨不会去思考，哦，太好了，这些树都是因为我而得以成长的。雨只是自然的洒落，这便是它的本质。没错，雨确实把自己给了大地，但它并不认为自己在给予，也不期待任何回报。今天我要谈谈你们与内在工作其中的教会及老师的关系。内在工作根据不同的文化已经发展出许多种形式，也在历史上出现过无数次了。从根本上来看，这类的教会就是你存在的生命线。不论你喜不喜欢，赞不赞同，感觉好或不好，这都是事实。你的工作不是去接受或拒绝这个事实，也不是去赞同或不赞同它。如果你够诚恳的话，你会试着去认清这个事实，并学会利用它来重获你真正的生命。缺少了这些教诲，一般人会停留在不发展的状态，变成一个潜能未发展的人。如果你只想当个普通人，不去拓展自己的潜能，你是不需要内在工作的。但如果你真的想实现自己，活得像个完整的人，就必须努力地认清，内在工作才是真实人生的生命线。内在工作不是一种额外的东西，如果你把它视为一种额外的东西，就无法从中获益，它的影响以及它滋养的管道就会封闭起来。你必须和内在工作建立起正确的关系，它才能有益于你。如果把它当成了额外的东西，一种能带给你趣味的东西，它就会跟其他的事一样变得毫不重要了。就像参加俱乐部或舞蹈班一样。数千年来，任何一个和内在工作有关的人都应该把这份工作当成生命中最重要的事，否则是不能带来任何利益，也不能带来任何意义的。大部分人并不喜欢听到这样的话，他们可能对内在工作已经有了各种既定的想法和观念，而不想看见这个基本事实。因为一旦认清了内在工作真正的重要性，一定会威胁到自己虚假的生活。内在工作会引领你进入真正的生命，它是你真实人生的生命线，它就是你的本体，你的存在。因此，你和内在工作及教会的关系必须等同于你和本体的关系，因为教会、本体及内在工作都是同一个东西。内在工作就是要你证悟真正的个人性。如果你非常仔细地观察自己，你会认清你和教会的关系永远等同于你和本体的关系。人们经常会从权威的角度来看待自己和教会之间的关系，他们要不是喜欢当追随者，就是拒绝当追随者。他们总是把老师当成权威来对待，因为如此，他们势必会经历对权威的批判和情绪上的议题。然而，我们这里并没有权威的问题，不是某人通晓了一切，而别人什么都不知道，也无所谓要追随任何人。如果你的重点是放在证悟你的本体，做个真实的人，上述的议题都变得不重要了。谁会在乎自己有没有追随者，或者你追随的人是谁？谁会在乎你喜不喜欢老师交代你去做的事？谁在乎你对老师的要求是否感到害怕？谁在乎你赞同或不赞同？这些反应都是一些琐碎的小事，跟你的真实生活、你的人性相比，这些都是微不足道的事。成为本体，成为你真实的本质，就是如实的存在着。以我的角度来看，一个没有活出本体的人，根本就没有真的在活。如果一个人不认识他的本体，没有活出本体，他的人生就算完全浪费掉了。如果你能了解你和老师及教会的特殊关系，或许能帮助你进行内在工作。但没有人强迫你接受这份关系，一切都由你自己来决定。如果你想了解其中的教会，就必须尽量去理解你和他的关系，并且要把它实践出来。那就像是愿意成为某个国家的公民一样，
想不想成为他的公民是你自己的选择，一旦决定要成为某个国家的公民，就必须服从那一国的法律和规则。内在工作之一就是要你证悟和确立你真正的个人性，但并不意味确立个人性就会跟内在工作对立，因为内在工作便是个人性的本质所在。假如你觉得确立个人性会跟内在工作对立，那么你所确立的一定不是真正的个人性，而是错误的人格。假设你还是无法认清这一点，那么你当然应该努力去看清楚它，而不是企图合理化自己想做的事。我们必须认清内在工作为何是真实人生的生命线，这意味着你和教会的关系必须包含着尊重、体恤、爱、珍惜、感恩和服务。不论当时的感觉和意见是什么，因为这都是发现本体必备的态度。一旦了解你和教会的关系，就能体认你和本体真正的关系是什么，因为教会能阐明本体的真实意涵。内在工作之中的目标、规范和任务等等，可能会激起你内心的某些反应。不论反应是什么，你都必须去了解它们，而不形成外在的造作。否则，你就是站在虚假人格的这一边来对抗本体。我的意思不是说你应该谴责或批判你的反应，而是必须去理解它们。内在工作有一部分就是要制造出这些反应，让你有机会观察和研究它们。内在工作并不想对你做什么或为你做什么，它只想帮助你更能做你自己。内在工作的原则、概念、理念和结构就是源自于你想证悟的那个本体。你的态度会封住通往本体的那扇门。你需要去认清你在内在工作上投射了什么东西，而那份投射跟自己又有什么关系。每一次你如果怀疑内在工作，对抗它的某些原则，反叛它的某些规范，并且认同自己的态度，你就无法从内在工作中受益，因为带给你利益的管道已经被你的行为封住了。在古代，人们会说你配不上内在工作，不适合进行内在工作。我认为这一类的论调大多来自于超我，比较好的说法应该是，你的态度会封住通往本体的那扇门。如果你尽力去了解你在这里所产生的反应，你会发现某种无意识里的议题，某种内心的抗拒，有时你很难从这些观察中学到什么。或许你已经体验过他们上千回了，但每一回你认同的仍然是自己的情绪，就好像永远也学不会似的。每一回当你认同自己的反应时，你就像是睡着了一般。你为内在工作付出了许多心力、时间和金钱，但是跟自己所获得的一切相比，这些都是微不足道的东西。况且，你付出的时间、能量和金钱都是有限的，与本体相连是不能从时间、能量和金钱的角度来衡量的。如果你认为自己花费了许多时间和金钱，这样的想法就会把通往本体的管道封闭，因为你是在跟内在工作做生意。在古代，学生必须把一切都奉献给老师，所有的金钱、所有的时间等等，因为那是最有效的方式。我们不会要求你做这种事。有许多故事都在述说某个大师或老师要学生付出生命才愿意教他一些东西。在古代这件事是这么的重要，但现在不可能再如此的夸大老师对学生的重要性了。你不能否定本体的重要性，因为它就是你，缺少了它，你什么也不是。了解这一点是内在工作最重要的一部分。你可以有许多意见或想法，但是不该对内在工作下论断，除非你真的深入领会了其中的原则。如果你真的想从内在工作中获益，就必须了解你对他所下的论断或意见是什么，这样才能得到足够的滋养来发展你的本体。有时你也需要质疑你的内在工作，不过这只是为了发现真相，
以开放的心来面对真相。你必须不断的努力，将内在工作置于一切事物之上，发现内在最珍贵的东西就是你的道路。缺少了本体，你的人生又有什么价值？如果无法证悟本体，那么你的事业、关系或是你的性生活又有什么意义？因为你的本体才是圆满的源头。你或许会变成百万富翁，拥有上百个爱人，可是如果无法证悟你的本体，这些东西都是空洞的、无意义的。你可能拥有无数的理念，但如果不是源自于你真正的本质，它们就是毫无意义的，如同尘土一般。这并不意味你必须决定眼前该选什么才好，做内在工作还是别的事。真实的情况并非如此。你一旦了解了内在工作，就会发现内在工作一向是真实人生的基础。如果你的本体不摄入你的生活中，那么无论做什么都是毫无意义的。不要以为你能独自进行这件事，因为大部分时候你的超我都在掌控着一切，你的无意识也在操控你的人生。你可能会告诉自己，我不需要内在工作，也不需要任何人的帮助，我会找到自己的路。某些人确实会产生这样的想法，然而那个说话的人又是谁？除非你的本体已经变成了你人生的核心，否则你是无法独自进行内在工作的，你还是需要一位老师或他人的帮助。予并不认为自己在给予，也不期待任何回报。一旦认清你和内在工作的关系，这份认识自然会帮助你进行内在工作。跟教会建立正确的关系，就是毫不迟疑地把自己交给教会，既不期待任何回报，也不认为自己给出了什么。如果能做到这一点，你就是在活出本体。我所谓的正确关系，就是把自己交给教会，教会并不想从你那里得到什么，教会或内在工作既不需要也不想要你的任何东西。那是一种很奇特的状况，眼前有个存在或源头，他一点也不想从你那儿得到什么，可是你却需要从他那儿得到所有的东西。不过你必须把一切都交付给他，才能得到某些东西，这便是本体的特质。这跟无意识以及自我的运作，什么也不想付出，只想得到，刚好是相反的。人格通常只想获得，当他付出时，目的也只是想得到某些东西。本体不做这件事，本体只是付出而不考虑他在付出，他也不想得到什么回报。本体就是圆满的存在。和教会建立起正确的关系，将会创造出你和本体的正确关系。如果能达到这一点，你就会成为你一直在追寻的那个东西。因此，即使把自己完全交给内在工作，你还是会有收获的。要做到这一点，你必须检视你的无意识，了解是什么东西混淆了内在工作。不论你对内在工作保持多么不同的看法，最重要的就是不去认同那些感觉，尤其是在对内在工作升起批判、对立，或是对别的事感兴趣的时候，因为那时你的无意识正企图护卫某个对你而言非常重要的东西。真的摄入于内在工作，这类事很难不发生。你一旦决定把自己奉献给内在工作，也就是奉献给自己，你的无意识很可能会奋力抵抗，因为它的任务就是要让你和本体保持距离。所以当你对内在工作起了矛盾时，反而是个观察自己的好机会，你可以认清你跟本体之间到底有什么障碍。就像我早先说过的，内在工作并不想从你那儿得到什么东西，虽然如此，它还是会卸除你必须卸除的一些负担。不论你有多么依恋你的负担，本体还是会拿掉它们，然后把你还给你自己。内在工作并不是要给你什么好处，它遵循的是自然规律，所以是非常客观的。老师不会因为从你那儿得到了什么而心满意足，
事情不是这样的，就像雨水洒落大地一般，雨不会去思考，哦，太好了，这些树都是因为我而得以成长的。雨只是自然的洒落，这便是它的本质。没错，雨确实把自己给了大地，但它并不认为自己在给予，也不期待任何回报。你的内在工作有一部分就是要去理解及实践你和教会的关系。你要了解学校的规范、作息会带给你什么样的冲突和障碍，并且要尽量厘清你和老师及内在工作的关系。更实际一点的说，你不妨观察一下自己是如何安排生活的，如何才能守时，该在什么时间付学费等等。这意味着你必须永远清醒地做这些事，记住所有的规则，并且尽可能地实践它们。借由这些事，你才能当一个负责任的成人，才能跟你的本体建立起正确的关系。如果做不到，你就无法跟本体建立起关系。哦，让我把其他的事先做完，再做这件事吧。这种拖延的态度怎么可能有效呢？当然，你或许是有理由的，有时你会因为无法控制的理由而迟到，但假如你能自制，你就有能力选择了。这时你就是在进行内在工作，你可以借由对无意识的理解而对人格做一些重要的工作。我们在这里的规则偶尔会变动一下，目的乃是要激起你的反应，让你有机会观察它们。譬如我上次所提到的那个原则，凡是想加入这个团体的人必须参与所有的聚会，只有特殊情况才能例外，这是你必须遵守的规则。可是这和我有什么关系呢？你来的次数少，我的工作就少一些，我何必要求你每一个聚会都参加？我们其实是在观察你的情况，看看你是如何在进行你的内在工作。我们要以最有效的方式让你从教会中获益。如果我不关心你，我会任由你一个月或两个月来这里一次，我不会有什么损失的。理解自己就是一种转化的过程。跟教会建立起正确的关系，并不是要你盲从，虽然古时候的老师确实有这样的要求，也就是所谓的顺从法教。从最根本上来看，这其实是要你心甘情愿地顺从教会和你的本体。这种顺从的态度之中具备了一份理解，因为你知道这种态度是最有效的。如果你了解了你的无意识，自然会具备这份理解，和教会建立起正确的关系，意味着学习如何顺受，如何成为教会清明无碍的管道，这会使你跟本体之间的管道畅通无阻。无意识即是障碍所在。在理解和实现这份关系时，你会被迫面对无意识里所有的成分，里面的感觉、意见、偏见、情感等所有的模式。当你在观察这些心理议题时，必须保持着不认同的态度。你必须对你的无意识和你的冲突有足够的了解，才能开放心胸接纳老师的教诲。但这还不是最正确的认识。认清无意识及人格的冲突只会阻碍你的开放度，这才是真正顺受的态度。这便是付出，就是领受。不是内在工作完成之后你才领受。理解的过程便是一种给予和领受，理解自己就是一种转化的过程。内在工作会安排一些情况让这个转化过程发生。这句话并不是说除了这里所做的事之外你就领受不到什么了。如果你真的在进行内在工作，你的意识和无意识自然会有所领悟，你的付出会让一切进行得更顺利，随时体认到教会的内涵，这就是你的滋养。你的付出会促成某种化学反应，本体某一部分的精华将会被你具体的示现出来。你们已经读过奥斯宾斯基谈到葛吉夫对食物转化的解说，这就是我现在所谈的东西。食物已经在眼前了，它会转变成你本体的食物，但某件事必须发生，你必须通过内在工作来了解自己，通过一些震惊的事来帮助你转变成一种新的形式，更精微的形式，那就是你的本体。
通常你是无法客观看待事物的，你无法正确地理解教会，是因为你会把超我或父母投射到老师及教会身上，这是最主要的障碍。你以为内在工作就是你的父母，你以跟他们相处的方式来跟老师及教会相处，认为老师也会以父母亲的方式来对待你。如果我要你做某件事，你会认为我的动机跟你的父母是一样的，于是心里就产生了各种意见和反应，而无法认清真相。如果能试着去了解这层关系，你就不会再以对待父母的方式来对待老师了。我并不是要你一味地信赖教会或老师，如果教会是真诚的，那么你就必须理解是什么东西使你无法信任它。你必须扪心自问，是什么东西使我产生了这些感觉？无意识里有什么东西形成了我的态度？不信任教会的原因，通常都跟不信任本体是一样的。你们大部分人都不信任你们的本体，都不相信他早就在照顾你们了。你不认为他才是你们真正需要的东西，也不相信他是真知的。你们只愿意听母亲的话。对你而言，和教会建立起正确的关系意味着不忠于母亲，这就是你的超我、你的人格、你无意识里的想法。耶稣曾经说过，离开你的父母跟随我，他指的就是通常你只听信母亲的话。虽然你一直在对抗他，虽然你争辩愤怒，可是你仍然听他的话。人们不肯听耶稣的话。耶稣并不是反对母亲和父亲，他的意思是，你应该听从本体的教导，而不是听信你的超我。我们的结论就是，你必须转化对父母的忠诚度。大部分的人，即使是吃尽苦头、怨恨父母，在心底深处都是忠诚的。不过我们迟早还是得做选择，忠于无意识里的父母所带给你的局限，还是忠于那个能带给你解脱和真正的安全感的本体。向内观看就是走向光明。你现在有个机会可以跟一个真实的人建立起直接而诚挚的关系，这可能是你一生中最真实的一份关系，而且这份关系能帮助你改善其他的关系。这个机会能带来真正的利益，使你不再依照无意识里的偏见而活。如果有人不按照内在工作的规范和原则行事，我是不会让他们待在这个团体里的。如果他们不按照指示来进行内在工作，显然他们不会有所进展，那么留在这里就没有意义了。为什么要浪费时间呢？我发现学生对内在工作的规范有好几种反应模式。每一次当我们更改某个规范时，有人就会提出抗议，还有的人会不喜欢它，有人则不服从。这时我就必须做些事来帮助你们理解这里的规范。这对我而言并没什么问题，不过如此一来，你们反而失去了靠自己来理解这些规范的机会。另外，我还发现一段时间过后，有的人会松懈下来，他们忘掉了这里的原则、规范和作息，变得不守时或旷课。这时我就必须做出一些事让他们记起这里的规则。可是我如果这么做的话，你们就失去了自己学习的机会。我会继续提醒你什么是内在工作的准则，不过你也必须提醒自己。假以时日，你自然会脱离老师而独立，你会靠自己建立起与本体的正确关系，你会选择它、渴望它，你会有意识地和你的本体以及对本体最有利的事物相应。学生问，我发现我进行内在工作的方式往往取决于我对事物的看法，大部分的时候除了我的超我、欲望以及幻觉以外，我什么也看不见。那就像是把全部的注意力都集中在眼前的一点了。我很想了解这种情况是怎么形成的。阿玛斯，通常你所能感觉到的都是人格，所以最好去深入地理解它，因为理解或试着去理解就是在跟本体相应。想要理解的这份渴望及其所带来的结果就是本体。你必须一边安住在当下，一边试着去了解你的心，这么做会使你跟本体相应。
这并不意味你要寻找本体，本体不是你能找到的东西，你只能通过某种行动把本体活出来。当你处在这种状态时，你甚至弄不清楚自己已经在这种状态里了。但是你的理解如果越来越深，越来越具体，你就会开始察觉是什么东西在你的心中深化和具体化。那并不是一个遥不可及的东西，本体不是黑暗尽头的光明，向内观看就是走向光明。通过理解，你会越来越体现出那份光明，因为明了的本身就是光。学生问，你的意思是不是说我们不该向内寻找我们的本体？阿玛斯，是的，你什么都不能寻找，你只能观察当下的经验。如果去寻找某个东西，那必定是无意识里的一种态度。你想要的东西大部分都能被找到。换句话说，行动和目标是两个不同的东西，而且行动通常都会导向目标。内在工作不是这样进行的，因为行动就是目标。当你探究本体时，你的体认不会把你导向另一个东西。这门功课是很难学会的，因为人格通常渴望以主客对立的方式运作，那是一种将你导向某个地方的行动，这便是心智的惯性活动。对于内在工作而言，这不是正确的态度。以下是伊德里斯夏这位苏菲导师所传述的一则寓言故事。贪心的儿子。有一个勤奋而慷慨的老农夫，他有几个贪婪而懒惰的儿子。老农夫临终时告诉儿子们，如果他们去挖某块田地，可能会找到他的财宝。老农夫一死，儿子们立刻赶去那块田地，把地从头到尾都掀开了，但是他们在指定的地点并没有发现黄金。这时他们开始变得非常紧张和慌乱，最后他们还是没找到任何黄金。他们想起父亲是一个慷慨的人，那些黄金一定是在他活着的时候就被送掉了，于是只好放弃寻找的念头。后来他们又想到，既然土已经翻好了，干脆就种一点东西吧。没想到他们种下的麦子竟然丰收，他们把这些收成卖掉之后赚了一大笔钱。收成的季节过后，儿子们又开始觉得田里还是有可能埋着一些黄金，于是他们又去挖土，结果还是不见黄金的踪迹。几年下来，他们已经习惯了劳力工作，也了解了四季的变迁。这时他们才发现，原来这就是父亲训练他们的方式。他们终于变成了诚实又知足的农夫，他们发现自己已经拥有了足够的财富，从此再也不需要挖宝了。这则教诲可以帮助我们了解人类的命运和生命的意义。老师经常要面对学生的困惑、不耐烦以及贪婪，因此他必须将学生导向他们所熟知的建设性活动，为学生带来利益。但学生可能还弄不清楚这个活动的目的是什么。